叫尤玛达入，泰雅族，然后住在苗栗的泰安乡，然后象鼻村，然后应该是这么说，就是在整个大安溪的沿线，我们大概北势群泰雅北势群有8个部落，然后连同大安溪比较中下游的和平乡，加起来有13个部落。那这13个部落沿线，大安溪的沿线都是以农业为主的，所以我们的日常生活就跟土地有关，所以种果树啦，或者是种短期蔬菜啦，这些就是我们的日常。现代的当代的年轻人来讲，我是算他们的中生代以上，对，所以我在我的工作里头大概已经有30年了吧，对，所以年轻的时候就是其实做过很多工作，比如像当公务员啦，当老师啦，这个一直都是部落的长辈们对于年轻人的期许。但是在当公务员的那个4-5年的过程里头，其实一直在想到底我还可以做什么，所以29岁的时候我就离开了我的现在的过去的工作，然后回到部落。其实那一年就是沉淀，就是到底我可以让那个时间，让那个工作慢下来，开始跟那个时候回到部落的一些年轻人一起去想想自己可以替部落做什么事情。所以他们那个时候想了半天，然后就说啊，我应该可以做跟传统制品有关的，所以我就从那个时候一直到现在都以泰雅传统的染织作为我的背景。其实我刚回来的时候并不是一开始就从源头开始回来，就觉得说啊，就要泰雅织布啊，那就当然是开始从织布开始，所以就开始学织布。然后开始一进去织布的时候，其实就是被织布的技法洗了我的脑子，就说我要一直追那个技法。可是有一天我的外婆就跟我讲说，你没有在真正的织布，尤妈你真的要织布吗？我就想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不是每天都在织布吗？我织了一就是几十匹布，快100匹布，然后你告诉我说，哎呀，你跟我讲说我没有在织布，我就追问他，他就说当然不是啊，就是因为你只把就是织布的最后一个步骤做了，但是前面的事情你都没有在探讨。那后来是遇到什么样的情况？因为后来我们想要做祭典，我们有一天开会，头目就说啊，做祖灵祭，那你们没有从种小米开始，我都不知道你们为什么要做祖灵祭，你们拿什么做祖灵祭？那个时候我们那一群年轻人也是觉得啊，头壳派气，祖灵祭就是你做一下那个祖灵祭，就是那个祭典那一天嘛，那一天到底做什么嘛，你就带我们做一次就好了啊。可头目就说，哎，他的理由竟然跟外婆是一样的。他说我不懂，你就是要做一个祖灵祭，你要拿什么去告诉祖灵说今天我为什么要做祖灵祭？我们每一个阶段，每一个阶段都有祭典，最后才是祖灵祭。后来就是真的陪着老人家，不是老人家陪着我们，然后就是把每个步骤都做完。那个时候的感动就是，你没有真心的去体验，没有真实的去实践，你真的不会知道这个中间到底什么样的东西可以触动你，什么样的东西可以让你持续。其实它就是那个精神，不是只有你织布织得好，不是你的图案做得多美丽，而是你在处理这个苎麻材料的时候，你怎么去把这个线做到我们传统的要求，然后那个颜色染到我的要求，然后呢你的技法，你的创意怎么达到，最后你才能够做织布的第一把交椅。学习传统之后，我一直在想的是怎么把这件事情发扬光大，因为从我之前
其实已经四五十年就不太有人织布了。从那个点开始的之后，它到现在就是越来越蓬勃了。对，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原因？是因为当然时代的演进，然后再加上很多我们的做法，你必须要把这个传统的东西展开。我们常说为我后面的这些要走这条路的人开最大的窗，开最大的可能。对，他可以做研究，他可以从这个方面做成一个学者，他可以去做传统织布的这些工艺师，他可以做这个元素的截取去做当代的设计，他也都是回到这个传统的源头去开展出来的。所以我的工作，我自己对自己的使命跟期许，就是我能够为后世的人走什么样的路是走得最远。外婆那个阶段已经不织布了，妈妈也不织布了。对，你看这个中间半个世纪的断层，你要去接回来要花更多更多的力气。然后当我接回来的时候，我回头一看，天哪，没有人怎么办？对，所以做了这么多年的工作，如果我回过头还是没有人接棒，我其实前面这个二三十年又功亏一篑。所以我的工作就是尽可能的开展出各种不同的内容。我们在做传统的这些东西，其实虽然继承了它的很多的传统的这些财产，但是如果我对它没有太多的感受，或是没有太多的体会，你很难去应用它。比如说我对传统的研究这件事情，那你对于传统的这些分析进了博物馆看了文献，做了田野去分析这些元素元件，你可以开始把传统的东西就是重现。然后呢，那你又要从还原的这些元素整理出来之后去做跟当代生活的呼应。比如说我要处理到生活里，那我怎么处理到生活里？然后我要去做时尚，我怎么样跟时尚的元素接轨，我怎么接？那我如果对前面的这些东西不了解，我很难去处理这些事情。这次的设计的竞赛其实需要大家能够更进入不管是原住民的生活环境，或者是你根据一件物件再把它做好分析，然后再拿来应用。这些方式其实很多样，但是最终还是你必须要下去做更好的体会跟体验。无论如何，对于年轻人来讲，就是先踏出一步，好，踏出这一步，我们就有可能在这开始的启动的这一步，再给你多一点动力，再给你多一点鼓励，走到我们要去的方向。其实我一直觉得，人如果生活着没有一些精神的核心的话，常常会迷惘。对，所以我就想，为什么原住民会常常在当代里头迷失了自己的方向，就是他在他的传统里头的那个精神的核心支柱溃散了，特别是泰雅族。那就是如果在当代这些传统的精神能够重新再回归，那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跟什么样的制度去理解它，或者是执行它，或者是实践它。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想说，还是不会离开我的本业，就是跟苎麻这件事情相关的，怎么把它整理分析，然后把它所有可能创造出来的生活上面的功能，然后结合合作的力量，互助的这个力量，其实就是泰雅族在讲喇嘎的时候呢，他这个 group 其实是在彼此互助的状况底下去共享。所以
我就想我可不可以思考出 一套系统，让壮年人有所用，老年人有所养，所以才会想说把苎麻的叶做成饲料啊、肥料啊，苎麻的杆做成可以压缩的就是建筑的材料啊，然后我们在处理纤维的时候，它的这些废材啊，比如说水啦或是什么，它怎么样去整理出来更有用的东西。对，所以现在正在执行这个内容。对。